在自然界中，动物总是不能和平相处。今天球球带你看一下动物间的野蛮对抗。狗与蜥蜴，狗和蜥蜴不是很好的朋友。从视频中看出，这只狗围着这只蜥蜴，想找到这只蜥蜴的突破口。蜥蜴保持着警惕，并摆动着尾巴，希望能把狗吓跑。但是狗还是想跟它来一场狗蜥大战。这一次的袭击者是蜥蜴，一次次的冲向狗，直到把狗赶到马路上。第二只狗也加入了战斗，看起来像第一只狗的兄弟。蜥蜴将他们俩分开，这次又是一场大战。接下来这只蜥蜴被4只狗包围着，它们的叫声吵得蜥蜴心烦意乱，而它们4个也只能用狗叫来壮胆了。它们都没有敢上前进攻，最后还是惹恼了蜥蜴。而这只狗不会浪费任何时间，立刻反复咬这只蜥蜴的腹部，直至把它咬伤。鸟和螳螂，螳螂是鸟类的美食。对于螳螂来说，螳螂对付鸟可不是容易的事情。很多人知道螳螂的厉害，这只鸟也明白这一点，飞来飞去，想找到一个角度来攻击螳螂，而它并没有找到合适的时机。这个画面中，这只鸟向螳螂发起了进攻，但是螳螂仍然坚守阵地。这时，一只蜥蜴不知从何而来，对螳螂一招致命。所有与螳螂较量的鸟都犹豫不决，无法直接杀死它们。熊与狮子，如果有一种动物可以抵抗狮子，那肯定是熊。当然，北极熊不会跟狮子发生冲突，因为它们不生活在一起。但是在这个动物园里，熊对狮子的食物充满了好奇。要知道，熊在食物这方面是有很强的占有欲。熊毫不犹豫走进狮子，想看看狮子的午餐，但狮子发疯一样想去咬熊。他们纠缠了一会儿，然后熊离开了。鳄鱼和大象，母象带着小象在河边喝水，并没有意识到水面以下的危险。鳄鱼突然用下巴咬住毫无防备的大象的鼻子，大象为了摆脱鳄鱼，不停地用力甩鼻子。驴和猎狗，这头驴正在带着猎狗兜风，不知道这头驴会如此的暴力。强大的猎狗有很强的咬合力，按理是能保护自己的，但看起来它几乎不知道该怎么办。猎狗与驴相比，你可能认为猎狗更强，但是事实并非如此。犀牛和水牛，犀牛比水牛大得多，很容易把水牛击败，会被犀牛发起的冲锋伤害。虽然大多的冲锋都是虚张声势，这头水牛决定和犀牛进行1对1的决斗。犀牛拥有绝对的优势，因为它的脚很大，当它用来攻击时，很容易用它击中水牛。犀牛在水牛的一旁，因为体型很大，甚至把水牛顶倒，只是身体上的冲击就让水牛摔倒了。不得不说，水牛还是很顽强的，无论如何也不会放弃。骆驼和马，骆驼是沙漠中强大的动物，这只骆驼把马压在地上，这头骆驼的疯狂让人看了咂舌。驴子来到骆驼的领地，这头骆驼想去咬驴的屁股，但是驴子向后踢腿来警告骆驼，骆驼依然坚持驱赶驴子。即使驴子是倔强的动物，但是跟骆驼相比，它还是小得多。豹子和鳄鱼，这是一场十分精彩的摔跤比赛。豹子把鳄鱼反转过来，直接攻击鳄鱼的脖子，鳄鱼没有机会反击，很快获胜者叼着食物离去了。这只鳄鱼正在沙滩上晒太阳，豹子游上岸并跳了上去，尖锐的牙齿直接撕开了鳄鱼，一会儿就一动不动了。豹子叼着猎物，准备享受美味了。狗和公鸡，如果一只狗想杀死一只鸡的话，太简单了，除非是一只爱护动物的狗。公鸡在打斗中根本不会退缩，只要它们把狗吓跑，它们就成功了。这只公鸡势不可挡，跃跃欲试。狗能做的就是用爪子保护自己。这是一只勇敢的公鸡，这只相当大的公鸡跟一只狗进行打斗，这只鸡什么都不怕，最后把狗赶走了。以上便是精彩绝伦，动物间的野蛮对抗的精彩瞬间，哪个让你印象最深刻？不妨在评论区告诉我们。